最近，在浙江省衢州市第九届最美衢州人的颁奖典礼上，有一幕太感人了。93岁的抗美援朝老兵于元立唱起了《中国人民志愿军战歌》，老人的歌声铿锵有力，唱到动情之处，老人卧倒在舞台上，现场演示匍匐前进。就是哈，怕个啥东西呀？放屁！高唱军歌，匍匐向前，随时准备跃起冲锋，这应该是刻在老兵骨血里的记忆了。真的是看得让人热血沸腾。是啊，1950年，于元立参加了抗美援朝出国作战，因为穿梭在枪林弹雨当中，他的头部跟手臂被弹片击中的地方，到现在还留有伤疤。匍匐前进、子弹射击、扔手榴弹这些动作，他从未忘记。军歌融入了血肉，斗志注入灵魂，咱们向老兵致敬。